好，同学们，通过上一节课的学习，我们了解到了法语当中另外一种表示过去的时态 imparfait 它的构成方式以及常见的用法。那么当然了，在学习过理论以后，我们还需要通过一定的实践来完整的掌握一个语法点。这种实践呢，一方面我们可以在课文的学习当中去完成，另一方面也离不开同学们在课后自己的练习。那有一些细心的同学可能注意到，我们上一节课在讲到动词的未完成过去时变位的时候，虽然举了很多例子，第一、第二、第三组我们都分别用了2个动词来带着大家练习，但是法语里是不是还有一种比较特殊的动词呢？也是它区别于我们以前所熟悉的英语的，那就是代词式动词。我们之前简单的学习了带动词的意义和直陈式现在时的变位，那当然啦，这些动作也可以发生在过去，所以今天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代词式动词它们的过去时态。那既然我们刚刚学习了未完成过去时，就先来看看带动词的未完成过去时是如何表达的呢？其实它也比较的简单，我们以 se promener 散步这个动词为例，它的未完成过去时形式直接表现在动词 promener 上就可以了。所以呢 se promener 的 imparfait 形式是 Je me promenais, tu te promenais, il se promenait, elle se promenait. Nous nous promenions, vous vous promeniez, il se promenait, elle se promenait. 我们直接把动词 promener 变成相应的 imparfait 的形式，而自反代词的位置和形式呢，都和现在时是一样的，是不是非常简单呢？我们也可以看一个例句，用 se promener 的 imparfait 形式。我们可以说 Quand j'habitais en province, je me promenais tous les jours après le dîner. 当我住在外省的时候，每天晚饭后都要去散步。那这个散步呢，就是当时很长一段时间里的一个习惯性的动作，所以我们用 imparfait 来表示。Quand j'habitais en province, je me promenais tous les jours après le dîner. 那同学们也可以自己做做其他的带动词 imparfait 下的变位，比如 se brosser les dents 刷牙应该怎么样来变呢？ se brosser Je me brossais, tu te brossais, il se brossait, elle se brossait. Nous nous brossions, vous vous brossiez, il se brossait, elle se brossait. 非常简单啊，这就是带动词的未完成过去时形式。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看带动词的复合过去时。这一点我们在学习复合过去时的时候也暂时没有讲到，那今天就要来学习了。我们还是以一个比较熟悉的带动词 se laver 来做例子，把 se laver 变成复合过去时，我们应该怎么做呢？来看着雷老师给大家变一变。Je me suis lavé, tu t'es lavé, il s'est lavé, elle s'est lavée.Nous nous sommes lavés, vous vous êtes lavés, ils se sont lavés, elles se sont lavées. Encore une fois, je me suis lavé, tu t'es lavé, il s'est lavé, elle s'est lavée. Nous nous sommes lavés, vous vous êtes lavés, ils se sont lavés, elles se sont lavées. 同学们如果觉得怎么看起来有一点混乱的话，我来帮助大家简单的回忆一下，我们讲到复合过去时的构成呢，它是用助动词加上动词的过去分词来构成的，对吗？那么助动词呢，可能是 avoir， 也可能是 être。那这一点呢，我们记住，所有的代词式动词，它们都是用 être 来做助动词的。记住了，所有的代词式动词，它们都用 être 来做助动词，这是第一点。那第二点呢，大家觉得比较混乱的可能就是这个 être 的位置。那我们注意了，在带动词的复合过去时中，助动词 être 是放在自反代词和过去分词之间的。
我们看一下是不是这么回事呢？ Je me lave, je me suis lavé. Tu te laves, tu t'es lavé. Il se lave, il s'est lavé. 这个助动词 être 永远都是放在自反代词和过去分词之间的。那当然啦，这是我们理论上所说的它的位置，而真正在记忆或者使用的时候，其实我们多做几遍，自然就对它的位置有概念了。所以接下来同学们也可以跟着雷老师一起再来做一做 se laver 复合过去时下的变位。 Je me suis lavé, tu t'es lavé, il s'est lavé, elle s'est lavée. Nous nous sommes lavés, vous vous êtes lavés.Ils se sont lavés, elles se sont lavées. 那我们换一个词呢，比如还是用 se brosser， 那么应该是 Je me suis brossé, tu t'es brossé, il s'est brossé, elle s'est brossée. Nous nous sommes brossés, vous vous êtes brossés, ils se sont brossés, elles se sont brossées. Bon, 所以这样的一些变位呢，最建议同学们如果闲来无事在散步走路的时候也可以做一做，让自己更加的熟悉。那说完了它的变位呢，我们就要说到一个大家觉得很奇怪的事情了，一定很多同学都觉得奇怪，为什么我们在过去分词后面有那么多的括号？ Je me suis lavé 括号里面有一个 tu t'es lavé 也有一个elle s'est lavé es这个代表的是什么呢？那其实括号里代表的是这个过去分词 laver 有可能会变成阴性，也就是加或者变成复数，也就是加 s 的情况。这是为什么呢？当然是因为配合了。我们再来回忆一下，以前说到复合过去时如果是以 avoir 和做助动词的，那么过去分词通常不需要和主语进行配合。而如果它是用 être 做助动词的，那么过去分词一定要和主语进行配合，这个点也非常的重要，大家再来回忆梳理一下。而这里我们的代词式动词都是用 être 来做助动词的，那是不是代表它的过去分词一定要和主语配合呢？其实这也是要看情况的，这就是代词式动词的复合过去时稍微复杂一些的地方了，也就是为什么雷欧尼老师在之前并没有给大家讲到。而现在呢，我们不管是对代词式动词还是对复合过去时都比较熟悉了，那我们就可以来看一看它的配合情况了。在带动词的复合过去时中，过去分词究竟需不需要和主语配合，它取决于带动词的意义。所以呢，我们也要稍微的来回顾一下带动词它所表达的4种意义。我们说到有自反意义，也就是动作作用于主语本身的；有相互意义，也就是表示几个主语相互之间行为的；有被动意义，也就是这个带动词表被动的；还有绝对意义，意思就是说其实并不代表什么意义，它就是一个固定的用法。这4种带动词的意义我们简单的复习一下，那么接下来就注意了，如果是表示被动或者绝对意义的带动词，它们在变成复合过去时的时候，过去分词是一定要和主语进行配合的。比如说我们可以各举几个例子。首先被动意义，当时给大家举的例子就是 se vendre 被卖， le livre se vend bien 这本书卖得很好。那我们为了突出这个配合呢，稍微做一些改动，改成这些书卖得很好。这句话怎么说呢？同学们自己考虑一下。Les livres se vendent bien 对吧？ Les livres se vendent bien 没有问题。那如果要把它变成复合过去时呢？ Les livres se sont bien vendus Les livres se sont bien vendus 不要看这句话很短啊，但是里面有3个重点是我们都要注意的。首先第一点 se vendre 它的复合过去时第3人称复数的变位应该是 se sont vendus， 我们也可以把它完整的变位来做做看虽然意义有一点奇怪。
什么我被卖了，你被卖了。但是呢，我们可以拿它练习一下。Je me suis vendu, tu t'es vendu, il s'est vendu, elle s'est vendue. Nous nous sommes vendus, vous vous êtes vendus, ils se sont vendus, elles se sont vendues. 所以呢，我们找到它在第三人称复数后面的变位 ils se sont vendus。 第二点呢，因为 se vendre 是表示被动意义的，这时候过去分词 vendu 一定要和主语配合，所以我们要多加一个 s 变成复数的形式。而第三点呢，则是这个副词 bien 的位置。我们也讲过，副词的位置在复合过去时当中应该是在助动词和过去分词之间，也就是在送和 vendu 之间。所以呢，最后我们得到的句子是 Les livres se sont bien vendus。 那这三个呢都是重点，不过我们当前阶段最需要注意的就是这个 vendu 的配合，因为是表示被动意义的，是一定要配合的，他们被卖得很好。那表示绝对意义的呢，我们这里举一个例子，叫做 s'occuper de。 s'occuper de 这个词表示的意思是照顾、照看，它就是表示绝对意义的带动词。se 在这里并没有具体的指代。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怎么用，非常的简单。Elle s'occupe de ses enfants， 她照看自己的孩子们。Elle s'occupe de ses enfants。 那我们如果要把这一句话也改成复合过去时呢， Elle s'est occupée de ses enfants。 Je me suis occupée, tu t'es occupé, il s'est occupé, elle s'est occupée. Nous nous sommes occupés, vous vous êtes occupés, ils se sont occupés, elles se sont occupées。 而且还要特别注意，因为 occupé 是元音打头的，所以呢，其中的一些连诵也是非常必要的。我们再做一遍 Je me suis occupé, tu t'es occupé, il s'est occupé, elle s'est occupée. Nous nous sommes occupés, vous vous êtes occupés, ils se sont occupés, elles se sont occupées。 那因为 s'occuper de 是表示绝对意义的，所以过去分词 occupé 也是要和 elle 配合变成阴性的。Elle s'est occupée de ses enfants。 因此呢，如果我们以后看到表示被动或者绝对意义的带动词，就简单多了，它们是一定要配合的。而剩下的两种呢，则需要看情况。怎么看情况？比如自反意义，我们来举两个例子，一个是 Elle s'est lavée， 她洗了澡，还有一个是 Elle s'est lavé les mains， 她洗了手。我们会看到在这两句话当中 lavé 的配合情况就是不一样的。在 Elle s'est lavée 里，动词 lavé 的直接宾语呢，就是代替 elle 的自反代词 se， 因为她洗的是自己，所以这个时候 lavé 是需要和 elle 进行配合的。而在第二句话里 Elle s'est lavé les mains， 她洗手，那 lavé 的直接宾语是手，所以这时候可以说自反代词 se 所代替的 elle 已经退居二线，变成间接宾语了，因此呢 lavé 就不需要和它进行配合了。所以我们会看出来，如果表示的是自反意义，过去分词是否配合，要看自反代词做的是不是动词的直接宾语。而相互意义呢，也是一样的。比如他们两个在街上相遇了，相遇 se rencontrer， 那么因为是互相遇见，这里的 se 代替的就是他们自己，做 rencontrer 的直接宾语。因此呢，我们说Ils se sont rencontrés dans la rue。 rencontrer 要和主语 il 进行配合，变成复数。而第二句呢，他们互相问了好。问好，我们之前学过一个带动词的表达方式 se dire bonjour， 互相说 bonjour 嘛。那很明显，这里 dire 的直接宾语是他们所说的 bonjour， 而 se 所代替的他们则退居二线，变成间接宾语了。因为是 dire bonjour à quelqu'un， 所以这里的过去分词 dit 就不需要配合了。哪怕是 elles se sont dit bonjour，
它也不需要变成阴性，不需要变成复数。所以我们记住了，在表示自反和相互意义的带动词变复合过去时的时候，过去分词是否需要配合，我们要看自反代词是不是动词的直接宾语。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在学习自反代词的时候，也特别给大家强调过，要注意区分它在句子当中所做的成分是直宾还是间宾，用处呢就在这个地方了。那当然了，这也是我们复合过去时当中的一个难点了。那在今天学习之后，我们也可以通过更多的练习来更好的巩固。一起来做个小练习吧。C'est tout pour aujourd'hui. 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我们下一节课再见。